如果你去海边玩不会拍照，快试试广角拍照法，张张美爆。正面拍太普通，试试走到侧后方并放低角度，手机拉到敏感区。跪在地上可以借助广角拉长四肢，显瘦又显高。夏日降温妆在海边真的很出片，完美日记丹宁综合盘加丹宁名片唇釉，简直令整个氛围感满满。手机与人物大腿齐平，广角仰拍更有视觉冲击力。